欢迎收听小狗欢迎收听 FM 107.1 强迫 Radio 的公听会，好久不见的公听会，一听到公听会就代表副台长，我们现在是跟那个市长一样哦，对，没错，我们固定的班底，我们有幕僚，哎，怎么停了？哎，有人打电话来 ，OK， 哎 ，call in call in，OK，首先呢，因为我们那个这次在，喂，你是梁先生，梁伟庆先生吗？是的。哎，梁先生哦，我按打扰一下梁先生，我这边是那个英国保存人寿必信章，我是少爷张一子。我现在正在忙哎，我现在正在开会，没有办法跟你讲。我不是要跟你行销，我只是要跟你讲，你那个保单没有入账，有停销这样子。哦，保单没有入账是不是？嘿，对对对，年缴21,000的那一张保单，嘿， okay, 要跟你确认一下，你有没有继续？好好好，哎，那个期限是什么时候？因为它已经过期过宽限期了，如果说你要做缴费的话，务必要在12月8日以前，好好好，你拿过期的缴费单到邮局交，它会融通您，好，就是入账晚回复，没有的话就要走复效了。好好，那停效保单最久2年可以提出复效，但是停效6个月以上要复效，要体检，好好，身体必须是符合健康标准，保费查都要做补齐这样子。好，了解，我知道，8日以前，对对对对，对，缴费单还在吗？有没有另外提供您划拨账号或者是转账账号？等一下哦。没错，你刚刚听到的是米奇曼他手机里面的通话的声音，就是因为今天的设备是在他一个新的米奇曼在新气质的一个新的工作室里面，非常的空旷，都可以听得到回音，尤其是好像还有一点鸟叫。这个可不是背景音乐哦，因为我们背景音乐现在都得透过米奇曼的手机来播放，而他的手机突然有人打电话来，就像刚刚一样。那没错，你听到空定位的时候，就知道是我们那个强迫 radio， 我跟米奇曼就聚在一起了。快点啊，音乐啊，还可以继续啊，可以啊，继续啊。哎，欸，梦哎，欸，哎，欸，手机很清楚哎，欸，那我还用什么电话？看我那边转接半天，弄一个超金的。哎，欸，没有，没有要重来的意思吗？没有，没有，我们要播那一段保单贴角太短了，太符合这次的那个了。好，那个我们又回来公听会了，看我都流汗了。所以刚那个声音很清楚，哦，欸，对，很清楚哎，干，那我还在那边转屁呀，啊？那听众不就都知道？没错，我保单没缴，对，你保单，而且我还很想挂掉它，20,000多块。好 ，OK 啦。总之呢，今天呢，那个我们公听会主题又回到强迫 Radio 啦。那今天我们来聊聊那个，因为最近呢，啊，米奇曼跟战斗毛的录音呢，啊，因为困在战斗毛那边，战斗毛总是不发那个录音档啊。那我这边又是一个那个现场 call in 的主题啊，所以现在很少在提到那个我们的现况。所以今天公听会一样啊，要提强迫瑞的现况，以及我们两个现在正在工作的目前的现况啊。好，那刚刚的开场很棒哎，欸，就是被钱追着跑，对，是吧？被钱追着跑很帅哎，我还想挂他电话说，我不是来卖你保险，你还没缴钱。他指证你，插袋的。OK 啦，我觉得哎，欸，今天那个听众朋友会听到回音。哦，因为这个地方太空旷。对对对，因为我这边监听的非常清楚啊，就是因为现在米奇曼在这个新的地方，在汐止，台北的汐止这边，它其实汐止一直以来就是很偏离台北市区，然后甚至新北市大家都不想提到的一个地方。没错。然后现在你竟然会跑到这里，究竟是为什么呢？糟了。因为之前那个大稻埕那边租约算是到期了啦，嗯，然后他们要收回去嘛。那我当然就是寻找
就流浪汉寻找下一个。对，而且你也不习惯在家工作吧，对不对？因为我东西很多啊，因为家里其实如果放回去的话，因为我在家里也是处于一个弱智。对，不是当家的路线，母系社会。对，我们也是母系社会，甚至出去打猎。对啊，所以那个东西堆在家里也不是办法。没错，绝对会被念。然后刚好现在就是在这个雍和艺术基金会。对，然后这个地方在于一片的算是工业区里面的一栋建筑物啊。对。它其实它的整个那个格局是非常大的啦。哦，对啊，就是挑高，因为毕竟本来可能是厂房之类的，对对对，所以其实是蛮舒适的。因为它有重新整理过，目前的漆啊、灯啊、电路都是接的新接的这样。对啊，然后我们这边也有那个真正住在这里的艺术家。哦，对对对对对，因为其实我觉得这里蛮适合躲起来的。哦，对，所以艺术家如果选择是对的，你想做一些纯创作的东西。他们做的绝对比我们更猛烈。对对对，然后美心漫使用的这一间呢，其实蛮棒的，因为它是哇三面采光哎，然后方正格局，那个梁刚好在中间，不会压到人。哦，是这样子是不是？对 对, 对，然后就是切出来的，将那个办公室跟那个接待室隔开。刚好以梁为主，门口进来，哎、欸，好像风水节目啊。对，而且我觉得你排错了，其实你应该排这、啊。对，其实我也觉得，可是这边就是很热啊。那你把它拉下来啊，拉下来，你知道吗？背要有靠山呢、欸。你看看你的靠山，你那边没有啊？我那边后面也是有厂房啊，欸、那边是可以做陶瓷的那个。没音乐啊，快点！哦，哎、欸，又打来了，又打来了。喂，你好。杨先生，不好意思，保存手刚刚有传送讯息到手机里面，有收到吗？欸，应该有，因为我现在正在用手机录音哦。对，所以刚好看不到。哦、好、哦，不好意思、哦、，OK， 好，那我知道了。而且有问题再给我电话，这样子。好 ，OK， 谢谢。好，谢谢，好，拜拜。好，拜拜。哎，call out 哎，哎，这call in，call in，超清楚的、欸。对啊，你就这样搞就好了。我在那转屁呀、啊，可不行啊，这样要有一个空电话，不然刚刚那个、欸。你说会刚好，万一有人又打来，对啊，你要另外声音，不用啊，算了。哎、欸，我们今天还蛮炫的，不停有女生的声音打进来，对啊，而且还很清楚。喂，哎，没，你是要自己按歌是不是？啊、哦，对，现在没歌了吗？没歌、哦、好。今天的 DJ 是那个米奇曼，他就从他的手机里面放音乐，所以也会有接到任何的电话播放了、欸。这段期间打来的人全部会上强迫 Radio， 对，但是你听到的录音档其实是录音重播。哦，对对对。对啊，哎、欸，那我其实我也可以 call， 你也可以 call in 的啊，我也可以 call out， 对不对？对啊，如果你这样子，你可以，对你也可以 call out。哦，好啊，那我等一下再介绍这个空间完之后，你就打电话去给那个这个艺术基金会的执行长，哦、再跟他在空中聊天。哦，因为他其实一直很想认识你。哦，我。对啊，因为我给他看就是高雄捐窝的情况、哦，因为其实我就是很简单，在这边驻村，一张桌子就可以画图了。接下来聊聊你的近况。哦，我跟你讲，我近况猛了。哎、欸，聊完你的吗？啊、我的就这样啦、啊，是这样了呀、啊，还可以再聊吗？你觉得？是没错啦，因为才刚开始，好像现在还空空的。对啊，戏子就是通勤的时间变长。哇，这个通勤又猛了，而且这里的天气可能会比较猛哦。听说一年有两个月不会下雨，看超猛！今天已经是其中占了，今天算是奇迹的深秋。没错，六十天之一。对。看、啊、这很猛哎，好啦，总之米奇曼现在在这边，其实因为你使用到只是空间要画画嘛，对，然后再来是可能我觉得这里又多了一个不被打扰，好像也蛮好的、啊。然后再来就是强迫 Radio 也会在这边啊，对对对，某种程度的扩张。对的，我刚才想提这个，但一直忘记要提这个，就是人家找我来不是因为我的漫画哦，是因为我是个 DJ。他们到底有没有听过节目？一个人漫画画到就是，哎、欸，你本人比较好笑哎、欸，跟以前一样哎、欸，最好吃的书店，哎、欸，对 对, 對，完了，我们从到底都在颠覆一些、啊，会不会其实我们这样也是一种成功啊？其实我觉得我们蛮成功的、啊。总之那个强迫 Radio 啊，在近期已经接到第一个广告之外，既然还用它来驻村成功哎、欸，没错。然后之后这附近就是算是社后，这个地方叫社后社区嘛。我们之后会访问这边的
工业区里面，譬如说工厂的小开啊，小老板啊，征婚应该是先还是会讲一些正经的。我那边有那个南部的那个相亲，决定哎，可以，快就可能无爱不，哎，然后所以总之，你接下来会以那个他们这个基金会周边来做一个节目取向嘛，对不对？没错，就是在地啊，在地电台真的是地下的，然后大概一年的时间。哎，你知道吗？那个发射器啊，我从南点嘛，放在南点嘛，那个是 Jimmy 的嘛，就是春天呐喊的，然后刚丢掉，哎，广播发射器被丢掉了，既然对啊，我想算，因为他东西我都不拿嘛，所以我就看到他就不要，然后太扯了，就是很是个提醒听众啊。很多你当垃圾的东西，很多人是当宝的，没错。所以大家应该要互助这个所谓的资源。你不是有那个名言吗？什么捡别人？哎，对，那个新丐帮主义，捡别人不要的，讨别人多的，变成别人需要的。邦哥，接的不太顺，对不对？稍微慢了一点啊。八多姐，这是那个 Cat Empire。有，来，这首歌叫做 How to Expand， 怎么解释呢？怎么解释呢？你怎么解释你的生活呢？嗨嗨，欢迎回来，强迫瑞典哦。哎，那所以我们是要上半场 call out 给执行长，还是下半场？喵，像现在就 call 好了。对，你就 call 吧。你既然提到这个空间，我们就好好的讲一下。对，而且顺便问他一下，到底想干嘛吧？哎，好哎，没错。啊、那我先，我也有。你有电话？好，你先接一下。我的应该是讨债的。喂，那个徐子凡先生，您的那个保费还没有缴。我们今天的广播不停的被乱录，然后现在呢，我准备要 call out 给雍和艺术基金会的执行长，就是裴琴。那我们先来听一下歌曲。And all that chorus always knows what is in store. And what is more, the thing that sings us is the thing that makes us roar. I felt the beast kiss on my neck. We clapped our hands and heard them spread. There was a trumpet and a call. A pack of Spaniards screamed from all. Our music is the language of our sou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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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ause these things are the things that can't be said. And when it's stuck, it strikes the memory from our heads. Once I wrote two plays to be immortal for a night. And despite the unknown hours, something happens when the light. Call out 口号会有声音吗？没有耶。有耶，干好屌啊。那你先跟他打招呼啊。现在我们 call out 的是给喂，嗨 Hello， 你现在可以讲话吗？可以，你说。你好，你现在正在强迫 Radio 上。Radio 上，我们现在是 call out 给你。没错。你说怎么那么酷啊？请谨慎讲话。对，我们还有 call out， 还有 call out 这个项目哦。哎，是刚刚才发现，因为我们录到一半，那个保险公司打电话来催我的保费，那我们发现声音非常的清楚，啊、所以你现在在空中。我们要介绍你和小四认识哦，哎嘿，现在、哦、真的吗？在空中相会的相会，哎，对啊，小四现在就在我们的工作室里面。是，嗨嗨，你好，嗨，你好，嘿，我是小四。哎，为什么
为什么笑得这么诡异？因为变成线上我爱红娘的感觉，啊、好奇怪啊！啊，真的哎，我都还没见过他。哎、欸，对啊，你等一下传说中的小事，传说中的小事。哦哦，传说中。哎、欸、哎、欸，所以你等一下会过来是不是？会啊会啊。哦，好，那你等一下就可以、啊、大概四点半吧，可以吗？我们因为那我们因为节目中我们想先问你们到几点钟？我们节目中会想先问你一些问题，好、哦，现在要先问我，现在要问我问题，没错，你这样才能上节目、啊。然后也希望你问我一个问题，我听不清楚哎，怎么办？好，就是我们线上需要你问我们一个问题，然后等一下我们也会问你一个问题。哦，真的吗？我要问你们一个问题哦，那是关于小事吗？都可以，都可以，就是你现在节目上，嗯。好啊，那对，听说他现在是在高雄嘛，那有一个像是一个展览空间跟工作室结合，听说是一个很酷的空间。那我想要听他的分享说，他是怎么去花多久的时间，然后去营造出这个东西，这个店，对，哇塞，这个展览空间，你这个引导会不会太难？不会，你这个引导太棒了，因为这将是我们下一段节目要讲的。真的吗？真的吗？对，我们在下段节目中跟你回答，然后算是现在换我们要问你问题了。好、哦，所以你一定要听这一集节目，你才可以知道我的回答。啊，那你的意思是说，我现在马上要回答你的答案吗？对对，希望你，因为米奇曼的电话费很贵。哦，对呀、啊、对呀、啊，你这样浪费他的钱不好。那我们要问你哦，就是因为强迫罗友现在像是驻村在这个基金会上。然后但是呢因为现在我来到那个这个空间之后发现还有很就算还蛮新的很多地方要可能还在动工还是说要有些计划这样。那请问对对对请问接下来这个坐落在工业区里面的奇幻基金会究竟要动作什么呢有什么动作呢有什么动作就会分阶段性啊。对啊，那首先我觉得是会分软体跟硬体的部分吧。哦，对啊，那对，因为我觉得米奇曼吗？对，软体，对啊，软体可能像米奇曼这种也是加分，他会去跟艺术家做访谈啊，然后就是把这个互动连接做更加强的动作，还有邻居，就是我们的一些工厂的朋友们，还有一些外劳朋友们做访谈。新住民，对我认识很多菲律宾跟那个泰国，对、泰国的朋友们，然后也希望让他们可以走进来基金会。哦、那可能就是在明年的6月，我们会有一个一楼有个咖啡厅，哎、对、这个，所以之后希望在咖啡厅的部分是可以结合电台广播的。哇塞，咖啡厅的投资可不得了嘞，我可倒过。对啊，所以我们就是想说开了会不会倒之类的，要怎么办、欸啊？要怎么让他就是比如说很多人来听广播啊，或是很多人来里面做一点什么事啊，强迫他们消费。你对咖啡厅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小四，现在赶快问一下，他是资深导电顾问，咖啡厅之神吗？对啊，然后我是想说顶楼啦，对啊对啊，顶楼有很棒的那个一个花园，就是一个空间啦，它也不是到花园没有花，现在还是空的，可是我希望可以在上面种一些香草类的植物。哦嗯、对，香草类植物，然后以后看是可以结合做一点。没有让我们讲的意思啊，真的吗？以细子的天气会变成森林哦。对啊，反正很多都可以做啦，只是就是今年对我们第一年嘛，也还比较嫩啊，就是边做边调整啊，对啊、嗯，但大方向没有改变就对了。是是是，听起来是一个蛮庞大的计划啦。是啊是啊，尤其又是坐落在一个蛮特别的地方。是啊，我们也搞不好现在不是有什么 Airborne 吗？其实我还蛮想试试看的。那是什么？就是那个啊，就是住宿，就是、oh, 有点像说现在国外有很多提哦， 对，有点像国外就是他们有提供自己家里一个房间，或是他自己有什么一个空间，然后给人家住。然后我觉得搞不好这里工业区是不是也可以来会被票选为逃犯最想窝藏的地方？对啊，然后有一些外国的旅客进来之后说：“哇，我住在工厂，好酷哦！”是吗？对啊，我也不知道啦。对啊，我就觉得这也是蛮好玩的，只是不知道会不会就是搞得很麻烦、很复杂。交通比较麻烦吧，你可能要
那个自己弄一台公车，直达接驳车啊，其实不会啦，有脚踏车啊，以后有 U bike 哎、欸。啊，这里都在下雨，你 U bike？ 你说什么？这里都在下雨 ，U bike 怎么用？哦，也是啊，穿雨衣啊，这样不是觉得很酷吗？这样比较符合工业区啊。而且你看那些老公朋友，每天都是骑着一台脚踏车在到处跑，所以我们要配合他们啊。有，我已经感受到你那股乱来的气息了。那个，我们相当的欣赏这样子的气氛。哎呦，那有点想象力嘛，不然怎么做出来嘞？对，好的，那对啊，对啊，米奇们。好，那我们要继续录广播节目了，就不打扰，等一下当面谈。OK， 好，拜拜，拜拜。音乐，音乐，哎呦，挂掉，挂掉，挂掉。哎呀呀呀！哎，这样接很顺，对。可以，所以你可以 call 啊，可是就是你是录音重播啦。哦，对啊，对，好。那刚刚那个基金会，哎，他叫什么名字啊？裴琴。嗯。裴是培养的裴，勤是勤劳的勤，不是你想的裴。裴琴听起来有非常多那个蛮乖的一些想法，没错，对，然后很好。我们听起来，不知道要捏冷汗还是说就是要欢笑一场，就是总之呢，非常令人期待啊，尤其是米奇曼如果进驻这个空间。哎，我是蛮想要认识一些那种东南亚的朋友。那个，可是你要怎么跟他讲话？讲英文啊，或者是他们中文说不定也都 OK 啊。哦，我吃饼干。哇，你在吃饼干。好，那接下来就讲完我这个部分了嘛，细致。那接下来就讲讲看，捐窝小事这边刚刚有跟我们分享。接下来刚刚的那个裴琴呢，问了那个捐窝这个问题，我们就在广播上好好的回答他。简直是做球给你。对，他真的是太厉害了。那个，我觉得这个空间可以。对，好啦，那我再告诉你啊，因为其实捐窝呢，它其实一直以来就是以我的工作为主。我的工作是什么呢？就是捐印啊。然后我的捐印又跟一般的那个现在我们台湾工厂代工又不太一样。首先呢，工厂代工它可能必须花很多的成本在器材上面，甚至是堆放那些材料。那你为什么不用？因为买不起之外。那个工我们要做到工厂规模嘛，就是因为那个有些什么油那个油性的一些感光剂什么的，它是化学的，哦，那很毒欸，它清洗的过程可不是随便让你排到水沟就可以了这样。然后我一直以来用的是水性的，就是在用在纸张上面啊。然后这个也是跟我创作比较相关啦，因为我都创作一些刊物也好，海报也好，以图像为主的捐印创作。所以呢，那跟什么有连结？当然就是小型刊物，甚至是Zine 啊，然后这些独立创作的图像纸本的商品，没错。那所以呢，于是呢，我在我那个空间又结合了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小型刊物专卖店，也就是纯有没有画起来纯独立书店，纯独立书店，纯独立书店。我相信全台湾没有另外一间跟我一样纯的独立书店，其他独立书店都是就是比较算风格选书，不打折书店哦，不打折。哎呦哎呦，要这样得罪就对了，很像。对，总之啊，那个所谓的纯，我会讲纯独立书店，原因就是因为我一直都是在进那个贩售这些所谓他们独立创作的刊物也好，绘本也好，然后图像的那个文字的、摄影的，各式各样的，他们没有那个通路吗 ？ISBN， 然后也没有通路，然后他们就是完全从创作到印制都好像都独自来的，所以只能在捐窝才能看到这些东西。其实可能他们各自有在别的地方，但是要一口气看到那么多的时候，你要一口气看到那么多，其实是蛮难的。然后再加上，其实你要说多，目前好像多，但是其实我目前还是觉得少。首先是台湾的创作者是比较慢呐，做的比较慢，一年可能一本啊，顶多两本这样，所以是速度慢啊。我这种最下游会等，我一定会等死这样，所以我就必须可能一直去砸。国内外，因为国外很多啊，对。但是你要付出成本很大啊，然后所以这就有提到那个我们今天做这一集刚最前面米奇曼被催钱的那个相呼应到了，就是我们想要讲的就是说我们一直以来不管是进驻空间经营空间
到底拿了什么去交换，然后甚至是怎么样去规划它。然后我刚刚已经跟那个裴琴提到了捐窝线的样子啊，嗯，听起来蛮 OK 的，听起来 OK。然后我仔细算一算哦，其实我正式的启动才五个月，哦，五个月，其实一般如果开店都还要在烧钱赔本的阶段。对对，很多人都说什么一年之后才看那个怎样嘛，对不对？然后再来是我一月的时候租的。哦，一月那快要一年了。对，因为裴琴刚问我弄了多久嘛。哦，你那边都已经弄一年，那这个戏子这个地方要弄，要花很多时间。对对对，尤其是如果他刚刚设定的规模这么大的话，可是其实我一个人弄，你们起码也来过捐窝，所以。我一个人弄其实是蛮刚好的，尤其是我可能自己在那边敲敲打打，然后乱钉的话，就很容易成型啦、啊、我因为我每天都在那嘛，就蛮容易成型的。可是它是一个就是比较小型，而且适合我工作室跟店面的一个规划，跟还有我也住在店里，我觉得住在店里就完了。住在店里的那个几乎都是苦撑的。哦，没错，没有一个人会喜欢住在自己的店里。然后，所以呢，我那边算是我独自规划是非常容易，可是我看到这边是必须首先大工程之外，再来是人手又要多了。哦，对，没关系，你现在先讲你的部分，我们戏子这边应该会有很多时间来想办法处理。对，因为接下来这边接下来就是你的事了。同胞需团结，团结真有力。对，然后我刚刚就跟米奇曼聊到啊，因为米奇曼之前一直以来都是用可能驻村或者是合作的方式，弄了一个办公室，住在别人的办公室，或者是申请某个地方这样。那这一次申请合作到这一个地方，然后你一直以来都这样，你很少在外面租个办公室吧？哎、欸，没有哎、欸，对啊，只有上次在小梅娜是有租金的，对对对。然后，但是我呢，因为我离乡背景到一个地方，我必须要负担这个租金，嗯，所以于是我就想了一个办法，想要将这个没有规划的人生做一点规划。我觉得你的规划一定很乱来，超猛的。好，我想听听看。对，首先呢，就是呢。因为大家刚好听到我的工作室是做捐印的，所以我有一个捐印工作室，我们现在暂时叫它For Micro， 哇，好难念哦。那我们就叫它小事捐印。好，小事捐印。对，然后听起来便宜多了。对，然后我另外又弄了一个捐窝，所谓的那个独立书店，独立书店，捐窝书店。那这两个东西同时那个落在同一个地方。于是呢，我就把那个租金拆开，然后就是例如一万三嘛，我一万三的房租，然后我就要拆给这两个公司。哎、欸，这样很爽哎、欸，租金马上剩一半哎、欸。没错，听起来是不是很稳了？我租给别人哦、喔。啊、通常你在外面租房子，如果你找室友，就是为了要省钱，欸、对不对？没错，我就是找了室友，虚拟室友、欸，找了两个公司。进驻这边，我那你就可以免费住在那里了。我超屌，我不用付房租，已经不只是一半的问题了。所以呢，我就租给了捐窝6500的房租、哦，然后再租给小事捐印6500的房租，然后这两个他们的经济是独立的，就是、捐窝的、那些贩售就是捐窝的收入，然后。那个小事捐印接的那些捐印的案子啊，跟他自己的创作就是他的收入。然后于是呢，我又开始想啊，这公司一定有资本额啊，所以他有个停损点，所以我就把设定了捐窝这间店呢，它有10万块的资本额哦。然后小事捐印这里有10万块的资本额，加起来就20万。20万，但这都是虚拟的。虚拟资本额是什么意思？虚拟资本额就我其实没有10万块，我也没有这20万。然后但是呢，我所有的每个月扣什么6500的房租，什么什么成本，什么什么都会从这个虚拟账户拿钱出来去扣，对，去付这样，然后就是一直付到这10万块都没了，那间店就倒，就是糟了哎、欸，糟了哎、欸，所以。你可想而知，这个是一个非常精密的一个规划。哎、欸，这是一个金融系统哎、欸，没错。你瞬间每个月不用缴房租，又多了20万的扣打。多了20万的扣打就算了，还有两间公司正式营运、哦，那些员工那些什么都是虚拟的。那所以你接的案子会变成，会是
你是不存在的人、欸。对，但是我还要分给员工薪水哦，我也还是 要算啊，对不对？哦、你还是会写下来、哦。对，我们要算说哦，这个员工费这样子，这都要算啊。但是这员工是谁呢？虚拟的。那所以首先呢，你看哦，假设呢，我最近弄了一个那个文化切拉麦的展览哦，对，那个展览的这些费用啊，做这些印这些啊，开这些板啊，这些木头啊，都是在小事捐印这边负担的。嗯，好、哦，假设他付了10000块，没错。然后但是后来印制的那一本端式的文化切拉麦刊物是由捐窝发行，所以捐窝要负担，就那印那一本要10000块，所以捐窝负担的10000块的发行。的那本刊物，所以卖出这本的时候，两边都要抽，对，他要捐窝要抽一部分作者费用给小事捐印，所以呢，你看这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那个金融系统，就是这两个公司独立生存在同一个空间，这算是经济独立 ，double 授权的，这个在联名。要谈的难度是非常的高的，签约签到一个疯掉，然后大家要观察很久，然后但是这两个公司已经非常密切在做这些事情，他们有一定的默契，对，互相配合了30年，对，配合了30年，然后形成了这样子，在这个双赢的那个这个时代里面，然后那个建立了这样子的公司，你说这妥不妥？猛一听蛮妥的欸，说真的，比起那些现在拿着补助在那边过生活的人，好吧？其实我听到，我觉得很多大公司好像也是这样，就是自己成立很多子公司，然后百万千万那边转来转去，也是虚拟的，对。对，所以我是对的，你走在时代的最尖端。对，我真的啦，很多人拿补助一年之后，他就等着倒，他就在烦恼说完了，我接下来要再写另外一个补助费去贴这些，所以这一年来你根本没成长啊。可是呢，我这两个公司这一年当中成长是非常明显的，因为他们只有各自有10万块的虚拟成资本额，它是负的还是成长的，非常明显哦，一看就知道了。对，而且翻两瞪眼，我没有用 Excel， 全部写在一个账本上面，清清楚楚的用手写。我那万一失火，那个账本就那一本，就救那一本，那其他的就算了，我们就是当烧掉的，那一本要留着，太稳了，那一本是公司。然后你看啊，现在我租的这个地方。我小事，我这个人是虚拟的，我没有付任何钱，享受了那个两个公司所承租的空间。MOD 网络什么我用，然后冷气我用，热水器我用，对不对？听起来是不是？听起来像很棒。对，听起来是我真的找到一个很好的工，找到一个很好的单位，然后获进去，比政府还棒哎！两个公司都全力的相信你，配合你。对，他非常，而且他们超挺你的，他们还不用我写报告。哦，是不是很稳？所以希望听众朋友也可以尝试看看。我觉得从现在开始，如果你现在个人想要接案，或者是个人想要开始开店也好，请开始试试看这个虚拟的。我们将所有的经济泡沫化。哎、欸，对啊，这样说起来，我也是有米奇曼跟台北不来梅工作室。对哦，你还真的有啊？欸、有，所以这招真的是好用。哎、欸，你的台北不来梅还真的要开发票哦？对。捐窝跟小事工作室是完全逃漏税的，他们全赚呢、欸欸。他们就在脑袋里面第三方支付、欸、真的、欸、而且你看哦，如果有人来接案要开发票的话，马上被拒绝、欸，这很稳哎、欸。然后再来就，我觉得再来就是啊，像这样子的那个独立经济有没有？我觉得那才可以看出这产业究竟有没有人需要。怎么说？因为现在很多人都讲空话啊。哦，对对对，都是讲得很好，规划很多，对啊，结果都没有做出来。就算他做出来，那个东西是死水啊，他根本没有一个，然后你知道，被委托的那些人也是为了那些钱，为了那些慢，你知道，如果你没给这些慢，这些人怎么可能去？尤其是我们前阵子听到什么施工有没有做一间房间就一个月就多少钱，3-5万块。嗯，然后大家就开始自称自己是艺术家，去那边瞎弄这样子啊，为的还不是那钱，可是他对那个房子到底有什么一个永续的活水经营，其实是没有的。嗯，但是一旦你自己开始虚拟的你的资本额，
你就可以清清楚楚的知道这件事究竟是活的还是死的，开启你的虚拟人生。对，但目前小型刊物跟卷影这块非常的死，所以你这个周转金现在已经扣血扣到多少？对，我跟柯文哲学习，我公开我的周转那个目前公两不是我的，这不是你的，这两个公司的那个实际营运状况。首先呢，捐窝这个独立书店已经扣到剩下差不多6万不到。哦，所以已经喷出4万多块，在这5个月当中，主要是因为你有发行一些东西，然后还要买书嘛。对，进出，然后那个发行，那个文化期来卖，然后店里面每个月的那个什么房租啊，这样之类的。然后小四捐印这边目前有差不多9万多块，他只付了差不多快10000块的那个成本在做，因为我只算了期来卖这一个。那这两个集团算是那个兄弟企业，万一某一边顶不住，另外一边会去救他吗？基本上会，但是就是最好不要走到那一步。或者是说兄弟也是会翻脸，有一边就会切割，他就会舍弃某一个。我觉得你可以自己借自己高利贷。这听起来不错，自己签自己借据。对，我有一天一定会自己跟自己对话，说干，你收那么贵？没有，他就说，你们捐位太没搞头了吧？你看看我们小四捐印多 OK 啊，我们每个月接案子稳稳的。对啊，他说，你不要真的一天到晚惹麻烦好不好？然后自己跟自己对话说，哦，你这个月还要再接多少？都是自己的，这超猛的。有啦，但我最近其实。以这样子的形态开始扩展那个企业蓝图了。哦，怎么说？怎么扩展？因为我们一直以来端一族在台北市西那边有一个朋友，那个端一族好朋友所开的一间咖啡店叫架咖啡。架咖啡，我们也即将有很多的那个在小四捐印这边的案子会跟他们合作啊。哦，对，然后都是虚拟的。这个、其实大企业好像也是这样啊，但是问题是一样的做法，为什么结果感觉是完全不一样？我也来分享一个，我听到一个很猛的。哦，来，你说，就是那个听到有一些漫画新进的朋友，哦，我听这个很猛很猛就是他爸妈就是从小就是很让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然后他就想画漫画，可是画漫画其实赚不到什么钱，然后可他也不想跟爸妈拿钱。于是他们家就出现了什么魔法？你有看过《纳尼亚传奇》吗？他们家有魔法衣柜。魔法衣柜是什么？你知道吗？让进去没钱的时候打开衣柜里就会夹着钱。因为他直接拿钱也不对啊，对不对？就是你就不要问，你就没钱，你就是打开衣柜，那个就是一个魔法就对了。他有魔法，他就是会不是我爸妈给我的，不是，是魔法衣柜，刚好在衣柜里面呢、啊。我觉得这个经济系统比你的还猛、欸。那你要爸妈给我造啊？没有，是要有那个魔法衣柜，要有那个魔法衣柜啊，不是每人都有啊。是啊，是啊，你看这个够炫吧？这个魔法衣柜蛮猛的。我想一下，有谁可以？战斗马没有这个，战斗马没有，战斗马打开会伸手会出来要钱。对，我们没有人有魔法衣柜。没有啊，魔法衣柜这种东西是非常稀有，可遇不可求啊。干，好棒哦！对啊，希望我们有一天能够成为提供这个魔法衣柜的人。哦，我一定会对下一代非常严格。哦，真的、哦，我绝对不会留给他半毛钱。哎，像我的话呢，我是不会有下一单的。干，超狠的，真的哎、欸！我觉得我们目前在一个，这叫什么？一个洪流。我们刚刚提到说，它是一个时代的洪流，时代洪流，它现在已经卷到一个虫洞。怎么说？你为什么会突然想到时代的洪流？因为你看哦，你也蛮早就开始摆摊，对。然后我2009年就弄了一个独立书店，跟现在其实一模一样，在做独立书店，但形态完全不同。然后，所以首先我们经过了很多的
这个所谓的青年娱乐以及青年产业的一个蓬勃发展，甚至它有一个曲线图非常高非常低的在那边瞎晃，嗯，目前还正在瞎晃，所以这就是洪流之后会是什么？我们即将面临到的退潮之后，对，你就知道谁没穿裤子，真的，而且内衣裤身材一览无遗，没错没错，很猛哎、欸！我昨天也听到一个很不错的名言，想跟听众朋友分享，来，请说。对，这是由我们号称漫画界变态的魔术师韦忠诚老师他说的，他说成功、欸、什么是成功？什么是成功？像米其林得金曼奖，对。得奖不是成功，得奖不是成功，得奖那个镁光灯的闪光只有五分钟，闪下去五分钟而已。真人的成功、嗯、是要跟刘德华一样，刘德华在舞台上唱二十年，唱二十年要干嘛？唱二十年完还有六块肌，可以从舞台跳下去保护自己的歌迷，没错，成为地下特首，地下特首，人民特首，太稳了。哎、欸，那太稳了吧？那个应该已经不是成功了吧？就是要撑住，要比气场啊！哦，比气，可是有些，你看哦，我们回那这样回反过来讲说，有一些气很长的家伙，很糟糕哎、欸。对，也是有这样的情况。对啊，所以就是我会觉得，我觉得时代是当下的，就是大家就是不要害怕，然后不要想说什么，我们一定要。撑到哪时候？我觉得你如果 光想这个话，你那会变成老高、欸。对，而且有"撑"这个字眼出现，就会有一个很辛苦的一段路。我跟你讲，这个目前我们经过的每一段每一个时间都有密码，就像那个星际效应一样，都有东西，都有鬼在跟着你。你为什么都有看院线片？我太造了，我有两个公司造着我。哎、欸，这好像又回到我们之前很常讲的。人不可能站在同一条河流里两次。没错，因为当你在踏上第二次的时候，你已经不是原来的你，河水也不是原来的河水，泥土也不是原来的泥土了。人要知道改变，所以从现在起，大家开始改名吧。首先就从创立属于自己的虚拟公司开始。这个太屌了，接下来这首歌还蛮适合这个瞎闹的。哎、欸，那个我讲一下，我讲那个昨天我们在排这个办公室桌子的时候，就是这首歌，这首歌，然后它还越来越加速，然后我们在那边摆的乱七八糟。哎、欸，我觉得你现在还是乱七八糟啊，就说我跟他们，那个什么，那个盲人导览。首先你进来米其林的办公室，很大，这个可能有这个样有30坪哦，这里没有了，没有了，20坪好了，20坪哦。但米其林在一个不到3坪的地方，窝在那边，我有角落性格，还是角落。我想说，我靠！我一走再进来这，我一定当董事长一样，先落在中间再说。其他人他们比较晚来，没办法，落在中间架穷呢，架穷对，我就是怒冲哎，就这样给他穷这样，刚好在梁下面呢，压死哎、欸！没有，我觉得啊，这个目前这个空间还有很。弄起来已经可以像一间店，对。但是就是，如果以工作室来算的话，当然还是以那个桌子为宿席为主了啊。对。所以接下来你可能要改的应该是桌子吧？没错。太小了啦。对，好，那听到那个米其林的工作室现在一无所有，所以其实如果你有新丐帮主意啊，你有什么多的想捐的，请上强迫 Radio 分享你的照片，然后好让我说，例如哦，这个柜子好可以，哦，这个桌子好可以。那这个什么各式各样的啊，不要有垃圾的话我们一样不会收的啊。没错，你现在放歌是不是？对，我现在想要寻找广告，我们的广告啊。对啊，我就是要找广告啊，可是我现在找不到哎、欸。今天是用手机播放，所以那个哦，找到了、哦、好，准备来了，准备来了，广告大家听听看。哦，最新的广告，这个是两个虚拟公司的合作。所有的端语人都在全国，哦耶，让我们听清楚，它就是捐窝独立书店的广告了。然后它是跟一间公司合作，那公司现在正开始要开始那个公开的那个创投。
他就是那个稳达唱片，稳达唱片是吧？稳达唱片没错，所以他唱稳达唱片以后会开始发行一些唱那个黑胶唱片啊，一些黑胶器材啊，独立音乐的周边啊。所以你像公司会一间一间开下去，你有企业家性格，没错。文章上面很稳的，所有的啊，对，然后他也是跟强迫 Radio 合作啊。接下来强迫 Radio 很多的那个广告录音制作都会跟委托那个文达唱片，文丹丹。哎，这么说来，那个声音跟你好像啊。哪一个声音？不愧是虚拟歌手哎、欸。刚刚那个捐窝广告的那个、啊，哎、欸，那个我们请到女歌手来唱的哦。哦，有他可是手套千金哦。嗯，而且那个吼的部分也是他哦。啊，对啊，啊是啊，那个吼的部分也是他很猛哎、欸。有我们今天已经跨企业在那个各个领域了啊。对了，还有那个强迫 Radio 也是一样啊。我们心血 Killing 啊，那个接下来我如果那个 DJ 箱做好，他也是会开始在南台湾做这个强迫 Radio 的服务啊。哦，这样我们真的也是遍地开花哎、欸。哎、欸，真的，我们就所以我出门哦，出关播种。对，种下一只希望的白蚁，一只白蚁下去就完了，你的房子就完了。总之呢，那个之后那个，哎、欸，现在我们瞎扯已经哦，剩七分钟了，对啊，最后哎、欸，你又在算哦？有啊，我在算啊，好强哦！好，最后七分钟有什么要补充的？最后七分钟啊、欸，我们预告一下接下来的活动，十二月十九、二十哦，对对对。十九二十，这又是一个联名的活动啊！对，这个有什么？米奇曼、陈宇、那个，你那边是小事捐印的那个技师，小事捐印师傅，捐印师傅，捐印师傅派陈宇，台中新手书店，新手书店还有吗？还有策展算是二十号的十九二十都在新手书店，但是二十号的时候我们还会到站空间哦，跟这真的是超多联名的活动，跟好朋友。小鹿他做了一个新的刊物叫小岛，对，然后那个小岛一号会在站空间做第一次展览，然后小鹿一直约强迫 Radio 去做，所以我们应该也是会过去强迫 Radio 出这个外场啊。没错，听众朋友你一定要期待，这很有可能是主办人比参与的人数还要多的一场活动。对，同时绝对，同时也是你看到我们看一次少一次。绝对要有这种资深艺人的态度。所以呢，就是听众朋友可以上网去搜寻台中的新手书店。对对对对，然后一样啊，那个接下来那个我的 call in 节目是每个礼拜四的晚上十点啊、嗯、然后你这边就现在也是不定期的开始会有一个新的节目形态，之后就会在这边会开始陆续访问这一个奇幻空间里的艺术家。对对对，然后现在呢，接下来的每一集我们都会开始广告的一个平台，那个是他我们首先我们强迫力的第一个捐钱的广告平台啦、哦、没错，请你告诉他是什么啊。哎，我突然讲不出来，这家伙他就是 All Nippon。 哦，对，是 All Nippon。 Nippon O 是哪一个 O？ O 他就是OH 还是 ALL？请大家去搜寻日本艺人情报哦、oh, 欸，这个东西，然后它上面有分享很多那个现在的那个日本艺人偶像的也好，日剧的、电影的都有，然后它不定时会有一些那个、哦、电影票、演唱会的好康这样子，那很荣幸呢、啊，他那个让强迫 Radio 有广告。总之呢，我们现在接下来也有可能也会开始。让稳达唱片来录制他们的广告啦之类的，然后我们在强迫 Radio 来在做这个全方位的那个分享服务、哦。哎、欸，同时哎、欸，大家你也不要忘了，你也可以广告哎、欸，任何一个虚拟的企业都可以来做广告哎、欸，找猫找狗、欸、找男女朋友、嗯、都可以，然后甚至是公开的找工作，我觉得找工作可以帮他弄一首歌，就配那种很惨的，超惨，然后但是又听起来非你不可这样。我跟你讲，绝对你要找就是强迫 Radio 最好的人选啊，这样。然后一样嘛，我们这边你如果你一开始如果没有办法那个捐钱，没有关系嘛，我你可以从你的虚拟账户里面，对对对，因为我们也是可以跟那些集资平台一样啊，等到你找到工作之后再捐啊。真的，你看哦，那些几支平台不也是虚拟的？是啊，是啊。对啊，我跟你讲，我们绝对是最时代尖端的。走得太快，小心脚下。没错，金字塔顶端就没有别的了。
只有尖而已。好了，所以呢，那十二月十九我们的活动是什么？是在那个新手书店里面，那个他做了一个什么爱情文学啊？对，因为其实那老板很啰嗦，他在他的那个部落格什么都写了一堆资讯，但其实很难懂啊。哦，对啊，我不管了、啊，你在台中的朋友，如果你十九号去那个可以看到米奇曼跟小石在那边。我们十九号应该是讲座吧，聊天，对 对, 對, 對是讲座，也会录音吧。会录音。那二十号呢？二十号就不得了了。首先，二十号是我跟米奇曼会做一个纯印派对在台中场，然后这个纯印派对其实打破了以往是公开表演的，而现在变成是一对一的那个捐印教学就算了，你还可以亲自体验。再来就是那个已经打破誓言会的这件事情，因为它是。有点许愿动作了。许愿该怎么说？我现在时间已经差不多到，我们边放台歌边继续讲。没问题，请放。许愿，也就是说，其实你可以告诉米奇曼说你心爱的东西是什么，他将会帮你描绘出来。那接下来会有哪一个企业接手？小四捐印的捐印师来接手，虚拟捐印师。对对对，总之呢。这个你不要忘了，十二月月中这个时候会有很多活动在台中等着你。嗯，那最后我们跟大家来一个虚拟的拜拜。这会放两次重播哎，没关系啊，没关系啊，那就虚拟拜喽，虚拜。